248《南方日报》全国版《穿行百米舊街区感悟汕头百年史》2015年7月26日8时46分广东社情 A04 謝苗楓曹妃黄鹤街 http://mohosang.cnf.com/nf.really/html/2015/7/26/content/14529.6.html 节假日的压力，该馆正忙着为馆藏的各种文物拍下 3D 照，希望打造一个网上的开埠文化陈列馆，将于今年10月上线。这也是粤东地区首个移动博